王老可能无代无志，提起已经仓库啊，是因为后来发生的代志啊，我唔才会不得已，甲杜光咱迄个尸体咱四界拍拍走，这样啊恐怖的代志，甲亚杰联想做伙啊。你有甲提起亚杰？因为这确实跟亚杰有关的呀、啊。亚杰失踪的前几天嘛，我有收到一通匿名的简讯啦，内底内容是讲啊，亚杰甲我甲阮妈大过旧厝租落来。为着要让我相信，伊阁有传一张啊合约的相片给我看，我就愈想愈奇怪，是安怎亚杰要安尼做？后来我就好奇哦，走去看卖咧，结果竟然我发现，迄卡冷冻柜就伫内底，我甲拍开看卖，内底都是杜光亮的尸体啦！啊！有可能啊！这个简讯绝对无可能是假做的，恁家己看这时间就知影，确确实实就是亚杰失踪的前一暗啦。我这个做李伟，就算讲权力够那大，我嘛无可能控制电信公司替我假做这个讯息啊！你别再让你好听啦哈！你明明就讲白惨啦啊！明明你跟亚杰不好啦，爸！你安尼离开我，我现在感觉无奈呢。爸，你先把代志摸清楚啦，摸袂清的，再去偷偷解释。陈东俊，你讲这简讯是出现伫亚杰失踪的前一暗无？那你敢无当场甲亚杰问个清楚，这简讯到底是真也假？我是要哪问啦？阮妈发生这款的意外，大家心肝内拢嘛足沉重的。亚杰一直守在病院照顾阮妈，所以阮才想讲哦，先坐过看卖，确认一下，转来病院再来问亚杰。结果谁知影，竟然我看到杜光亮的尸体，我当场嘛是惊死了，甚至要做告白呢。坦白讲啦，迄个时阵哦，我确实有咧怀疑杜光亮的尸体是亚杰藏起来的，所以我为着要保护伊，我就先当作这个代志毋捌发生过，等一个好的时机再来问伊啊。也毋过。我为着要确定我无看唔对，后来我又阁走一撮去确认一下，结果予我上受无的是，迄卡冷冻柜竟然无去啊！除非啊，亚杰也要分身术啦，啊若无是像我迄个材料，会当把这尔大卡的冷冻柜安尼刷来刷去啊！后来我想想的啦，绝对是有人啊，想要破坏我甲亚杰之间的信任啊，唔只会伫咧背后安尼避鬼避怪，既然甲亚杰无关的啊！那呢？我哪有需要问伊，真该伊烦恼嘞。哦，所以你是看到杜光亮尸体，惊惊安尼，无想要去报警是吗？啊，因为冷冻柜无去啊，我什么证据拢无，我是要哪说予警方，我有看到杜光亮尸体啊？也是哪有可能，甲杜光亮死有关系？敢有可能是因为，伊无得放下安杰死啊？你讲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搁讲代志甲亚杰无关系，结果伫杨队长面头前，你安尼讲，你是不是伫暗示杜光来死是亚杰害的？而且杜光来失踪之前的最后行踪是出现伫一直向温泉酒店，你人嘛伫现场，也是你的嫌疑比谁更加大，你无想要替你家己辩解就准愈煞。现在利用这个机会，把所有的罪名全部乱起给亚杰。你放开啦！我知影，你一定无法度接受这个事实，莫怀疑我的用意。要不过我问心无愧，为着要厘清真相，我刚才当把我所看到的，也搁在现场发现亚杰甲你处处签的合约，交警方来调查。哎呀，亚杰，你的牵手呢？啊！你做人昂塞哦，无你故意死我，甲着金要甲我哦！我甲你讲啦，等亚杰平安转来哦，我绝对叫伊甲你离缘啦！我咧只叫个可恶的人，我不怕。何先生啊，请你别为难阮啦。警察先生啊，你想我后面你都为何这样凶手啦？爸，我一直拢是真心真意在弥补亚杰，阮阿公母的感情嘛变甲愈来愈好啊！我若真心想要害伊，我做安尼做是要创啥啦？这我可以证明，之前姑姑妈咪
找我，还有姑娘，还有丽萍阿妈出去做伙食饭。食饭的时阵，姑娘还有姑姑妈咪有讲有笑，气氛真好。伊讲要去唱水，嘛是为着要庆祝因的结婚纪念日。啊，伊若是真正这么公平正大哦，咱就安尼立功白参，哈，哎，连咪跋倒啦，哦，啊，连咪啉酒醉啦，啊，我跟你讲啦，这只鬼哦，就是安尼一支嘴安尼胡累累啦，你甲你阿妈就安尼骗到安尼戆戆西啦，啊，自然已经不是一个囡仔，有分辨是非的能力，加上伊算是上了解我家也是阿母的人，我对阿姐的感情是真还是假，伊当然嘛看得出来啊。第三，我你真正有理由要去甲叶姐问清楚。那安尼，第二你接到志汉打电话给你，甲你讲冷冻柜出现伫厝内底时阵，是安怎你无要甲这件代志向志汉提起啊？等到选到，直接走来警察局报警。我接到志汉的电话的时阵，我规个人拢懵起来，好不好？我本来是拍算，等这个背后的总经理出招的时阵啊，我才来想办法应对。结果谁知影，迄个冷冻柜竟然出现在爸妈因家啊！总算给我找到伊的所在。爹董，照这 IP 看起来，人应该是伫美国啦。亚杰确实是有讲过，伊的朋友是伫美国。也毋过 ，Dora 若是伫美国，伊哪有法度甲我创空啊？这到底是安怎？哎，蛋姐，蛋姐，是搁安怎啦？伊的 IP， 上后 IP 看起来，人应该伫台湾啊。在台湾，那安尼你刚查到伊详细地址啊？我试看卖，有啊，在南区政府本营内底。吉米，你别有遐尼大压力啦，这拢是阮大人之间的纠纷，你干那记得七点就好啊。哇，妈咪，姑姑妈咪，还有你在高顶，拢是爱你的。你讲的我拢知啊，啊，不过我即摆上希望的就是这款代志，会当早一日拢调查清楚，才别冤枉着无辜的人。对啦，来警察局的时阵有讲到恁姑姑妈咪的美国好朋友 Dora， 听讲你对有印象，伊到底是什么款的人啊？其实，伊当初我甲姑姑妈咪关系无好，所以讲，就算我捌看过迄个 Dora， 我甲伊嘛无熟。连讲伊拢无。是的啦，伊当初我拢无好好关心姑姑妈咪。我是无熟识后辈。先看嘛，再讲。陈东俊已经找到多拉，恁两口有问题，咱动作要紧嘞，别到陈东俊找到伊。哎，不，你意思是多拉即马有危险，阮高中会对不离。又传笨蛋地址，不过房间后壁，咱紧去。我无叫弄这比斯，是向来弄我了。陈东俊，伊哪会坐到这来？是安怎才好？我阿母是安怎袂当来饭店找人啊？我嘛正拄啊好呢，你要找迄个人，甲阮要找迄个人。敢那是同一个人嘞？罗家峰伊嘛找到多啦，变个，我袂当方云先甲人抓走，万一阿姐对这多啦有讲过啥物袂记讲的代志，死狗全部拢揭出来，我著鸡嘴变阿嘴啊！你想我是离多啦较远个，伊是阮要找的人。喂，你错错，伊嘛是我要找的人，别啥好离开啊！无安尼啦，啊，咱做伙入去啊。看卖啊，到时阵 Dora 要对什么两个来走，安尼较公平啊，好不好？你哇，李伟的身份哦，真正是有够好用的呢。
迄别人的房卡清清菜菜拢会当摕到手，无安尼啊，这开门哦，亲像查某囡仔咧做的工课，由我来为你服务。来，你是要创啊？你奇怪诶，大佬找倒来无唔对啦，你啥唔敢放弃？你是咪家己讲出对你不利的话？我当然嘛袂当让你记着伊啊，伊即卖是上着个证人啦。恁为着要让我做命，阁还把受伤呢，所以你一定利用倒来制造对我不利的证据。你看卖啊你啦，一脸心虚。你是咪惊讲，阮见着 Dora 了，伊会讲出啥物对你不利的话对无？无怪 Dora 唔敢开门啦。啊，既然是安尼，我有敲电话请警察来替咱开门，请 Dora 出来甲所有话做一遍交代好清楚。哎，不准卡！你说啥？警察来了！你来，你怎么想的？不准卡！电话给我！你电话给我！你电话给我！无所在，通好出去，是变哪只好？江律师，那是你啊 ？Dora， 你就是江律师啊？你确定？摸唔着，一定是 Dora。是，你来做，处理交工。好，电话来，来。我给他管呢。你别惊，我会保护你。紧过来，阿罗伯斯拢去看我你，你是为着别看吗？进来。叫你不准看，你走，嘿，向啊！不不，不行，起来动点来，哦，是你，你上啊！哪里？加油啊！佮行几步就到啊！头前我过就是隔壁间的露台，咱会当往遐出去。加油！Dora，Dora， 你别惊，你别惊，你稍等，你别快离开，你看我，你看我着啊！来，深呼吸。是我们，慢慢行，别惊，我替。